三藩市湾区新年传统风味，辞旧迎新食盘菜。听日就是农历新年初一，对于中国人来讲，一餐菜式丰富的团年饭是必不可少的。盘菜相传起源于南宋，至今已经有超过700年历史。最开始是在广东和香港新界一带，村民在节日的时候围炉一起吃的菜式，但是现在已经越来越流行。直到今日，广东和香港新界一带过年食盘菜的传统仲保留住。团年啦，回年嗰阵时，好多人就唔中意就出街食，最中意喺屋企食。好多话出街食咧，就话好逼啦，费事帮人哋同人哋争位。依家我哋啊，依家啊有个趋势就好多人就买个盘，成盘咁团圆，成盘咁翻屋企食。作为中国人，新年都讲究意头，所以盘菜唔可以少好意头嘅配料。例如发菜就系谐音发财，好事寓意好事，靓月球希望可以年年有余。而盘菜的制作都非常耗时，一个盘菜的制作时间，如果你只是砌咧，砌落去咧就十零分钟砌一个。但是你嘅别科你做的盘菜之前砌嘅之前嘅前期制作，即系要炆肉炆肉要几日时间。除了盘菜，新年肯定少不到各种糕点。糕点因为在蒸煮的过程里面会膨胀变高，寓意步步高升，一直都是新年里面少不到的应节食品。啊！呢新年应节嘅食品，好多人都中国人都中意食糕点啊，譬如有啲啊煎堆啊、金银满屋啊、攞耳头嗰啲咁嘅食品都有。新年一直都系中国人最重视嘅节日，合家团圆喺一齐辞旧迎新，系非常特别嘅时刻。天下卫视记者梁丽娜报道。